每一队每一个人有3颗球，往前面丢。对面有同学拿着大桶的飞碟球，接住1球得1分。丢完3颗换下一个人，准备开始。接住1球得1分了，第2颗。没有接住就算了，拿回去原点。第3颗球又没有接住，好，换下一个人来丢球。第2个人也一样有3颗球，哦，得1分。第2颗球没接到，好，第3颗球接住了，好，换第3位同学来登场。夹球夹好，到中间的椅子夹球，一个人去小水桶，没接球，把球拿起来，然后去换下一个人。再投球，接住了，拿球拿出来，再丢回去。足球盘球 S 型比赛开始。S 型回来 ，S 型。